这是红菇啊贵的另外一种吧？哦，这真正是不了细，你看哈，它一抹的话非常细。它可以做美白，可以防晒，可以做化妆品，一定要用水哈，不然按那的话你讲哦，你要帮啊，你要帮，我有帮啊，哎呀，啊我怎么觉得啊这个几家啊也这个几家，我怎么觉得我脸上，脸上什么哦，北方方又明明有一点感觉，有感觉，哎这有它水不能过。它不会渗透过去，不会，是吗？它水都没办法。它以前有好几百、好几亿年前吼，咱火山里吼，阿底家，阿你喜欢那发现呢？阿就九二一又开的中间吼，用开的中间，咱就摕去一块的公园院化验嘛。是哦。哦，我讲啊这样，阿姨就甲我讲啊，这有六里面有六十几种矿物质。真正的哦，看你几时，什么保养品质？对啊，你等于用做一摆苹果就千块。对啊，这两面，哎，你定定都来啊？定定来搞一个，搞搞。我六十几岁还个个个咧有效咧，你不看咧？不是不是，他没入面哦，然后抽起安两个成效，成效，这是最真的啦吼。真的啊，那个公园，盖一整个土了讲。小杨要试一些些。小杨来了，家禽可以避免吗？哪有一个女生不爱美？对啊，来，小杨不要跑，不要跑，来哦，来，眼睛闭着哦。对。哎，好看多了！对对对，是，美很美。不要紧张，你又觉得它好像是在收缩你的毛孔那种感觉。这要敷多久，老板？应该要15分钟，稍微干的时候。15分钟哦，因为你额头不能太干净，不能太干净，因为这样子呢，才能有完全效果。好，好不好？要敷均匀，均匀多了，均匀多了。小杨这样子没有很好看，小杨要再多一点点。啊，这边。我记得海底火山也是意大利。日本的鹿儿岛跟台湾的那绿岛有而已，所以其实我们台湾是有这样的地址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既然这么营养哦，鼻孔里面也不能少，是不能少。嘉琪，你为什么要往那边走？好，我这样有均匀吗？有均匀，我的眼神还好。我觉得你直接往刘德华的地方靠了，裴永俊就好，裴永俊就好。我们等一下就用山泉水给他洗掉，效果如何？是不是我们我抓手你抓脚，我们把小羊丢水里。哎，小羊你先暖身一下。来。来，这个我们来把它洗一洗。哇，这最棒的。这个是自来水哦，不要自己来的水，最好最棒。哎，我有点吃亏，怎么样？为什么？有洗下来那泥水在我这里，要拿你们的泥水再来洗，我这三层保养啊。对，这个应该很难做。太远了，对不对？你有没有帮洗的服务？帮洗。它可以直接沾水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这样可以了。好，小顺，那我就好力送洗啊！哦，来，哎，不过现在那种紧绷感，真的确呢有达到某种要的，确实好像比较滑顺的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好像变古代人在河边打水。哎，再帮我揉一下，好，麻烦你揉干净一点，不能撸碎撸拉撒。好。来，那谢谢阿元哥，谢谢，感恩，我们就祝福大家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 ，OK， 干温，干温，干温，谢谢，有机会大家要来这边体验这里的大自然，是。喜欢我们驰骋都市穿梭乡间的旅行风格吗？那你现在要做的是按上订阅，加上小铃铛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